这里是大头的频道，每天更新言情甜宠类小说，欢迎订阅。第31集，林逸浅面前的小奶狗。林逸浅这是从小泡在迪迪卫和鹤顶红里的舌头吧，太毒了，这骂人技术可以去申请吉尼斯世界纪录了。当着这么多人的面被羞辱，张扬气得差点晕过去，脸色涨得通红，手指着林逸浅半天，嗓子才发出声音：哼，林逸浅，你这种人渣变态不配喊我妈赐给我的高尚大名，请你用祖宗代替。张扬刚开口就被林逸浅给怼了回去，众人傻眼，这女子的骂人技术和她貌美如花的长相一点也不相符啊，完美的诠释了什么叫做人不可貌相。张扬舌头打结，气得要哭了，眼睛红红的。林逸浅不再理他，目光又看向围观的人。我每天住着几亿的豪宅，几十个人围着我伺候，被无数人叫着顾少夫人，卡里有着刷不完的钱，柜子里的包多到让厨房阿姨拿去买菜用。你们凭什么同情我？这些人就和那些看到某个明星遭遇了什么背叛或者是什么无关生死的变故，一群吃了上顿没下顿的人说心疼一样，人家做个什么活动的出场费都能抵他们十年收入了，他们拿什么同情人家？包子馒头还是键盘？围观人群表示好扎心啊，但有些年龄大的人表示不赞同林逸浅的想法。那些都是虚的，林逸浅冷笑道，哼，你们每天还不是为了那些虚的拼死拼活，没有尊严的对别人点头哈腰。围观人群表示更扎心了，老铁。此时鸦雀无声，统一向拥有绕地球无数圈金钱的大佬低头。张扬老婆很不甘心，这不是他想要的发展趋向。你装什么？你男人挣的钱给你花也给别的女人花，你有什么优越感？不过是尊严在使劲挣扎罢了。林逸浅不打算理会，正准备走人，人群外忽然传来熟悉的男人的声音：林逸浅，怎么到现在还不来接我？我刚吃了个冰淇淋，还找秘书借的30块钱，你给我30块钱。林逸浅诧异地抬起头，男人到了他的面前，对他伸出好看的手。林逸浅盯着他的脸愣了愣，然后又低头看着他的手，脑海里快速地将刚才他的话过滤一遍，秒懂他的意思。虽然很惊讶他会在这个时候出现给他撑腰，但送上门的脸不要白不要。林逸浅反应过来，皱眉故作不悦：顾念生你飘了，吃30块钱的冰激凌。顾念生愣住，给他面子他竟然还借机上纲上线的给自己加戏，得寸进尺。顾念生暗暗咬了咬牙，开口的声音却不争气得很小：楼下只有哈根达斯。这真的是美格的小总裁顾念生吗？不是说他高冷傲娇，根本不理这个新婚妻子，新婚夜就出去找嫩模共度春宵吗？他们看到的是假的顾念生吧？在林逸浅面前简直就是一条小奶狗，传闻和现实差别竟然如此之大，怪不得国家要严打网上造谣呢，这不严打还得了啊，活人都能被说死了。不过话说回来，一个男人连买个冰激凌的钱都没有，这得多妻管严啊。他们这样条件一般的男人，妻子管得再严，出门身上也不能没有30块钱吧。最最主要的是他吃了个30块钱的冰激凌而已，还被嫌弃吃得太贵了，真给他们男人丢脸。人群外的齐少东嘴角都快要抽变形了，这演得也太过了吧，能不能现实点？他好歹说去做了个足疗，或者车子加了个油，弄个上100块钱的消费啊，买了个冰激凌30块钱，真能扯。
顾念山的出现狠狠地打了张扬老婆的脸，一次一次被打脸，他恼羞成怒，大声地对顾念山道：顾总，你老婆勾引我老公。顾念山目光懒洋洋地投向张扬老婆，轻笑着道：我相信他的眼光不会比地狱还低的。说着他抬起手放在林一浅的头顶，轻轻地抚了抚，动作娴熟宠溺。哎，奶狗霸道总裁的摸头杀呀，大佬们撒狗粮真的跟暴风雨一样，不撒则已，一撒撑死人啊。厚厚的头发都没能挡得住他手心里的温度，一触仿佛直达心灵。林一浅浑身一酥，仰起头，有些不可置信地看着身边的男人。这个点儿，太阳正好有些毒，他的小脸逐渐染上一抹红晕，围观人群皆是无语。真的不是一家人不进一家门，这夫妻俩的舌头都优秀得让人害怕。这时候张扬又开了口：他上小学就开始喜欢我了，我没骗人，他还总是偷偷来到我们班级来看我。他一副认定林一浅就是喜欢他自信的模样。我不管，不管你怎么说，我就是觉得他是喜欢我的，他肯定喜欢我。林一浅无语到了扶额的程度。哼，张扬，你戏这么多，是张导给你的还是陈导给你的？哼。张扬冷哼一声，扬起下巴，蜜汁自信。别当着顾念深的面不敢承认，你要是不喜欢我，为什么在小学要毕业的那段时间总是偷偷来到我们班级来，躲在后面窗户看？我记得最后要走的那天，你躲在后面都要哭了。怎么办？让他怎么解释？林一浅偷偷地看看身边的顾念深，他难道要否认他没有去过他们班，是张扬在造谣吗？正想着，顾念深的声音忽然在他上方响起：我没记错的话，小学三年级以后你有幸跟我同班了。他用居高临下的目光看着张扬，王者俯视臣民一般。围观的人群现在看林一浅和顾念深都是越看越觉得般配，浑身都是技能，傲娇、装逼、毒舌。顾念深的话刚落，林一浅秒懂他的意思，跟着就道：对，我那是去偷偷看顾念深的。说着他伸手抱着顾念深的胳膊，他的脑袋正好到顾念深的肩膀，顺势靠了上去。他眼波流转，一丝丝甜蜜在心头缠绕，久久的还意犹未尽。顾念深微微垂眸，看着靠在他身上的女孩深深一眼，嘴角抿起一抹苦涩。不可能。张扬还是不相信林一浅不喜欢他，不能接受这个事实。顾念深没了耐性，脸色怒沉：下次看到我夫人记得绕道走，多看一眼你就要当心你的狗眼了。霸气的让围观的人都呼吸一滞。张扬吓得不敢说话了，他老婆见他怂了，气不打一处来，自己对顾念深：你是天王老子吗？有本事管好你老婆，别让她出来浪啊，狐狸精。顾念深看都不看他，大声地喊：齐少东。齐少东立马走到他身边，恭敬地低下头：总裁，喊几个人来送我老同学和他夫人回家。顾念深丢给齐少东一句吩咐，拉着林一浅走了。是。顾念深的脚步越走越快，脸色也越来越冷。林一浅一路都在观察着他，等到了他的车子旁，他将手从顾念深的胳膊弯里抽出来，笑着跟他道谢：今天谢谢你了。哼。顾念深冷笑一声，笑声里满含讽刺，然后他垂眸盯着林一浅看了一会儿，又接着开口：你眼光低的从来没有让人失望过。原来他是相信张扬的，认为他的确喜欢过张扬。也对，刚才他没有否认他总是去他们班后面窗户偷看，如果不是想看谁，那就是变态神经病了。林一浅想着
苦笑着耸耸肩道：我一直眼瞎，不然怎么会喜欢王八蛋？他这是承认喜欢过张扬了。顾念山双拳一紧，咬着牙说道：知道是王八蛋，下次就长点脑子。林一浅谦虚的点头：是是是，多谢顾少的提点。敷衍的态度让顾念山更恼火，直接警告他：林一浅，你现在是我顾家的人，出门注意点形象，如果再有下次，以后就不要再出门了。说着他伸手拉开车门上车，车门啪的关上，震得林一浅站在外面心脏都颤了一下。他看着车内男人的身影，勾了勾唇，也没多做停留，往自己停车的方向走去。齐少东办完事情回来，看到林一浅走了，疑惑地问道：老板娘不跟我们一起吗？话音未落，后面忽然传来顾念深的命令：开车。第32集，不止眼瞎，还三观不正。齐少东忙不迭地发动车子，他们的车子从林一浅车子旁边开过去，林一浅正好上车，看都没看他们车子一眼。顾念深也将目光收回来，想到什么，他又看着齐少东问道：海市吴彦祖，首都彭于晏， M 国刘昊然，这些都是什么人？这些不是刚才老板娘用来吹牛的素材吗？原来老板听到了呀，不但听到了，还在意了。齐少东想着，暗暗用余光鄙视顾念深，嘴上很谨慎地回道：应该是长得很像这些明星的人，具体我对这方面也不了解，你上网搜搜看。无聊。顾念深甩给齐少东一个白眼，手去暗暗地探进了口袋里，拿出了手机，先输入海市吴彦祖，立马弹出来一溜关于海市吴彦祖的消息，还有照片。照片上的男人混血不像混血，根本看不出来种族，实在是一般。他不屑地清除了海市吴彦祖的相关消息，又搜索首都彭于晏，点开照片，他第一眼看到的是首都彭于晏的八块腹肌和健康的麦色皮肤，胸肌上还挂着几滴汗珠，这才是真正的油腻猥琐吧，一点气质都没有。果然眼瞎，还不是一点点瞎。接下来就是 M 国刘昊然了。看到照片那一瞬间，他觉得林一浅不只是眼睛瞎了，还三观不正。这孩子还未成年吧，未成年都能意淫，丢人。老板娘说的那些都是山寨的，跟总裁您比起来差远了。前面齐少东很突兀的开口打断了顾念深的懊恼，他手指下意识的按下锁屏键，抬起头训斥齐少东：好好开你的车。他一副根本不在乎的样子，齐少东就呵呵了。他等着等着顾念深追妻火葬场的那天。现在顾念深和林一浅是话题最热的名人夫妻，一有点事就能上热搜。中午的事情在热搜榜上挂了好几个小时还不见沉，三米难辨妻管严这个话题还格外的吸引人。每个周五李楠木从学校回来都要组一个局，本来就因为长大了，很多不得已而各奔东西，平时见面的机会少之又少，所以这个局他们三个一般是不会缺席的。顾念深加班到很晚才到会所，他们长期包下的豪华包厢，大理石地板像镜子一样倒映着顶上暗哑的灯光，里面棋牌健身样样俱全，是奢华中的奢华。顾念深进门一眼就看到齐五月和李楠木坐在沙发上，两人同看一部手机，不知道在看什么，贼嗖嗖地笑着。沙发上两人同时发现他来，李楠木放下手机站起身迎向顾念深：顾念深，你才结婚几天呀？竟然就被林一晴给征服了，还变成了妻管严，
哎，身上30块钱都没有，你以后出去别说认识我。李楠木表示失望透顶。顾念深皱眉道，你连祖宗都不想认了？哎，滚。李楠木脸刷的一黑，这辈子他走过最长的路就是顾念深的套路，他发誓以后绝不在顾念深面前乱下赌注。李楠木憋屈的咬咬牙，又看着顾念深问道，不会是真的吧？不等顾念深回他，齐五月抢着道，怎么可能是真的？他要说他3000块钱没有，我还有可能相信是真的，30块钱设定的也太假了。闻言李楠木觉得也对，现在小朋友出门都有30块钱，他再怎么妻管严也不可能30块都没有吧。这么一想他放心了。哎，我就说你这家伙怎么可能真的爱上林逸浅。说着他又抬起手拍拍顾念深的肩膀提醒他，我和你说啊，哪种女人不能惯，越惯她越不知道天高地厚。不，顾念深回了李楠木一个字，然后脚步继续往前走到沙发上坐下，拿起桌上的酒瓶给自己倒了杯酒，端起来晃了晃，然后放到嘴边抿了一小口，举手投足都是优雅。李楠木不明白他那一声不是什么意思。什么不啊？顾念深不急不慢地回道，她不是女人，你才是。李楠木一听炸了，顾念深，哎，你几个意思呀？他脚步正往顾念深跟前逼近质问他，这时候包厢的门忽然又打开了，男人穿着黑色的衬衣黑色西裤，一双好看的眼睛像是千尺深潭，神秘莫测。进门之后他脚步在门口停顿，目光扫了眼包厢里的三个人，在顾念深的身上多停留了2秒，然后轻笑着开口，都在啊。顾念深脸色一冷，拿着酒杯的手指不断收紧。一旁的齐五月观察到，很担心他把高脚杯杯脚折断割了手。看到来人他也很诧异，只有李楠木好像早已经知道似的，笑着迎上去打招呼。长林来了。宋长林回给李楠木一个微笑，进门关上了门走向沙发。他脚步走到顾念深对面停下来，垂眸看着他轻轻挑眉，深深不认识娇娇了。气氛安静的诡异，李楠木和齐五月不约而同地屏住了呼吸，两人互相看看，又很默契地看向顾念深。一个是被外甥抢了女人的舅舅，一个是逼迫娶了舅舅女人的外甥，这两人得多尴尬，该不会能干起来吧？哼！顾念深冷笑一声，放下手中的酒杯，悠悠地站起身，脚步往宋长林面前走，边走边道，我大婚都不回来，舅舅还好意思怪我不认得你？他脚步距离宋长林大概一步距离的时候停了下来，双手往裤子口袋里一揣，抬起下巴倨傲地对上宋长林那几乎和他一模一样的双眼。宋长林的脸色有刹那的黯然，他快速拉下眼皮掩饰，然后再看顾念深，脸上又露出微笑，是舅舅的错。这对话的语气李楠木和齐五月听了都起了鸡皮疙瘩。你们俩就别阴阳怪气了，亲舅上该过去的就过去吧，林逸浅那个女人算什么东西啊？李楠木话音未落，顾念深和宋长林目光同时对上他，异口同声道，你算什么东西？这是李楠木始料未及的，不过他也不生气，宋长林维护林逸浅也不是一天两天了，多少年了他们都习惯了，可顾念深就奇怪了。算了，这舅甥俩他惹不起。李少爷很识趣地往后退了几步，退到齐五月身旁，小声问道，我怎么觉得顾念深对林逸浅有点怪怪的呀？娶了舅舅睡过的女人换作是你心里不膈应啊？齐五月嫌弃地看着李楠木，嘿，你怎么蠢成这样啊？
还把他们俩一起找来了。不知道这两人关系现在很尴尬吗？原本这舅甥俩关系就莫名的不好。李楠木委屈地说，怎么说我们和长林也是十几年的交情了，虽然我们当年一起追的林逸浅，就他一个人追到了，但那也是他的本事啊，我们不能因为这个影响了我们之间的友谊啊。他也是一片好心，一片好心呢。他本以为顾念生会跟宋长林道歉，毕竟他夺了人家的心头好，可哪想到他们俩见面会是这样的情况。如果不是知道顾念生从小到大都是讨厌林一浅的，他还以为他们俩在为争一个女人互相容不下彼此呢。齐五月被李楠木气得不行，你的蠢啊是天生的。现在外面怎么传的他不知道吗？舅舅的女人被外甥抢了，外甥和舅舅共用一个女人。第33集，就当是补我结婚的喜酒。顾念生那么要面子的一个人，他现在恐怕在心里恨宋长林一个洞吧，恨他为什么这么多年了都不干脆点儿把林逸浅娶了。真的娶了，顾家老爷子再有什么原因也不能逼着林逸浅离婚，让自己的亲孙子去娶一个二婚女人啊。刚被顾念生和宋长林骂了不是东西，又被齐五月骂蠢，李少爷感觉自己像是个软柿子，谁都能来捏一下，当即来火了。哎，齐五月，你再骂一句试试。他手指着齐五月，一副要走人的架势。齐五月一点也不怕他。蠢，再骂一句。这里两个人的争吵声越来越大，空气中弥漫着火药味儿，把顾念生和宋长林的注意力都给转移到他们身上。李楠木的手指要戳到齐五月的脸上了，齐五月还是波澜不惊。蠢死了。齐五月，你比我家狗还要听话，让你叫一声你就叫啊。李楠木脸上露出得逞的笑，得意地收回了手，其余几人皆是无语，感觉套路到了齐少爷的李少神清气爽。他不看任何人的脸色，走到茶几边，弯腰拎起酒瓶，对大家招呼道，夜生活开始，我们来找美女喝酒。说着他又放下酒瓶，拍了拍双手，包厢的门打开了，七八个身材高挑的女人走了进来，每一个都肤白貌美，大长腿，为首的是个年轻的男人，胸前挂着总经理的胸牌。他率先走到李楠木面前，微微颔首道，李少，这些都是我们这里最好看的姑娘了。那些女人立马跟着总经理的话音跟顾念生他们打招呼，哥哥们好。声如其人，个个都是吃鸡打王者语音，能让小哥哥们想网恋的萝莉音。可是在场的几个男人听到这样的声音并没有什么反应。顾念生已经回到沙发上坐下，端着酒杯在喝酒，宋长林也坐着在玩手机，齐五月正准备跟顾念生碰杯，气氛尴尬到了极点。这个好看，适合念生，这个适合长林。李楠木干脆帮他们选女人了，随便拉了两个妹子塞给顾念生和宋长林，还很温柔地对妹子们叮嘱道，你们要好好伺候这两个少爷。两个女人其中一个女人看到顾念生和宋长林有些诧异，这两个小哥哥长得好像啊。是的，外甥像舅舅，这一点顾念生是应验了。宋长林虽然比他大了两岁，但他个子长得晚一点，所以小时候看着和顾念生差不多，他们俩走在一起被当成过双胞胎。他们俩也不是第一次听到他们长得像的话，但每一次听到顾念生都会皱眉，一副不情愿的样子，这次更是直接冷脸了，眼里闪过一道锋利的光芒，把那说话的女人都给吓到了。李楠木赶紧责备道，让你们伺候就伺候，哪里来那么多话呀。女人缩着脖子吐吐舌头，准备往宋长林身边坐，
宋长林很有礼貌地拒绝了。不用了，谢谢。很平静的语气，脸上还有微笑，可就是太平淡了，平淡到让人感觉诡异，不敢跃跃欲试。女人的动作僵了僵，然后很尴尬地走了。另一个安排给顾念深的女人还没走进顾念深，就被他一声滚给吓得转身就跑。哎，你们俩这是干嘛呢？李楠木皱眉，不满地看着顾念深和宋长林，没人理他。顾念深自顾自地喝完手里的酒，放下杯子起身。我结婚了，就不陪你们玩了。他轻轻勾一勾唇，一抹冷笑在他俊脸上蔓延。念深。李楠木追上顾念深，拉住他，然后对还在等他的会所经理道：孙经理，你先走了，这里不要服务了。是是是。能混上经理，这点眼力劲儿肯定还是有的，再不走估计就要倒霉了。等孙经理带着那几个女人走了，宋长林才将目光从手机屏幕上移开，抬起头看向顾念深。深深，既然来了就喝两杯吧。这话听在顾念深的耳朵里，怎么听都像是在挑衅。他回头对上宋长林的目光，微笑道：好啊。那个笑容让李楠木和齐五月从脚底心发寒，这救生俩是要搞事情啊。顾念深推开了李楠木的手，走到宋长林面前，端起一个酒杯，举起来对着宋长林道：就当是补我结婚的喜酒。宋长林轻轻点头：好。李楠木和齐五月眼看着又一瓶酒见底了，这要是再不阻止都能喝出人命来。他们互相看一眼，很有默契地点了一下头，一人去顾念深那边夺走他的酒杯，一人夺走宋长林的。嘿，我说你们俩别喝了。齐五月夺走顾念深的酒杯，然后赶紧对李楠木道：哎，给吴管家打电话，让他来把人接走吧。林逸浅回国天数不多，时差和气候都还没有完全适应，刚睡没一会儿就被渴醒了，房间的冰箱里水没有了。他下楼准备去厨房冰箱拿，到了楼梯口，看到周姨在跟另外一个佣人商量着什么，很着急的样子。他疑惑地问道：怎么了？哎呀，小姨啊，是不是我们把你吵醒了呀？周姨是在家里很多年的老佣人了，比顾念生妈妈的年纪还要大。她对顾念生和顾念家都是直接喊名字的，对林逸浅也是。林逸浅微笑着摇摇头：不是的，我下来拿水。哦，刚才李少爷打电话来说念生喝多了，让吴管家去接一下。哎呀，可吴管家晚上不小心把脚给扭了，我去后面喊一下司机。闻言，林逸浅几乎没做考虑，脱口道：在哪个会所？我去接吧。夜深了，周姨不放心让他去。哎呀，太晚了，我去喊司机啊。哎，没关系，反正是开车。林逸浅说着都没再给周姨说话的机会，立即转身去房间换了衣服下楼，兜里揣着那辆奔驰车的钥匙。周姨还是不放心他。那我找个人陪你一起啊。不用，我自己可以。林逸浅下楼直奔大门外。林逸浅知道顾念深他们去的那个会所，曾经他也跟着宋长林去过一次，也是那一次他才真正明白什么叫挤不进的圈子就不要硬挤。这个点儿路上几乎没有什么车，除了等红绿灯，他一路畅通无阻地到了会所。不愧是夜店，这个点还灯红酒绿，一派繁华。到了 VIP 包厢区，又像是到了另外一个世界，一个充满着金钱欲望的世界。回廊都装修得奢华如宫殿，大理石地板光亮得像镜子，清楚地倒映着行走在上面的人。一间一间走过去，终于找到了顾念深他们所在的一号包厢。
到了门口，他准备开门进去，守在门口的服务员把他给拦住了。小姐，这里是 VIP 包厢，你找哪位？顾念深。听说是来找顾念深的，服务员的语气又多了几分礼貌和恭敬。请问你是顾少什么人？他们的包厢从来不让人打扰的。他老婆。三个字脱口而出，林一浅自己都后知后觉愣了一下，这身份厉害了。服务员不敢再有丝毫怠慢，赶紧推开门让林一浅进去。他老婆。听到林一浅嘴里那毫不犹豫的三个字，张嘴准备喊他的男人话音硬生生地卡在了嗓子里，脚铮铮地往后退，直到脚后跟贴着墙。他仰起头勾唇。第34集。你记得自己是谁的老婆吗？门开了，看到来人是林一浅，李楠木和齐五月都很惊讶。林一浅，你怎么来了？为什么不能是我？他一进门就看到顾念深在沙发上躺着，一条腿还在地上，那姿势看着就难受。他恨不得一步到他跟前，把他给扶起来带回家。你是不是来找长林的？他刚说出去透气去了。林一浅到了顾念深身边，正准备弯腰扶他，李楠木忽然问他是不是来找宋长林的。他第一反应是宋长林也来了。正想着，顾念深忽然爬起来扑向李楠木，伸手揪住他的衣领，把李楠木给吓坏了。喂，顾念深，你干什么啊？顾念深揪着李楠木的衣领猛晃他几下，然后将他推开，他自己的身体也晃了晃，看上去就要倒了。林一浅赶紧抓住他的手腕拉住他，下一秒他的手被男人反手给抓住，一个步房被他拉着一起倒下，趴在顾念深的身上，心跳停止了一秒，然后砰砰砰的。林一浅立起脑袋，错愕地看着身下的男人。顾念，一个名字还没喊出口，男人搭在他背上的手忽然移到他后脑勺上，用力一勾，两人的唇激烈的相撞。看到这幅画面，李楠木啧啧摇头。看来是真的醉了，都饥不择食了。他一边叹息，一边拉着齐五月走了。人家是正常夫妻，就算在这里干点什么，也不出格，更不犯法，他们也不好说什么。林一浅真是无语，去你妹的饥不择食，他是他老婆，怎么叫饥不择食了？这李怂，总有一天他要好好教训教训他。林一浅正在腹诽李楠木，顾念深忽然捧着他的脸推开他，然后一双醉眼迷离地看着他，浓浓的酒味扑鼻而来。酒精严重过敏的林一浅，这世上恐怕也只有顾念深身上的酒味他不嫌弃不排斥了。林一浅想着，好笑地勾了勾唇，几分苦涩，几分甜蜜，几分凉。一束光搭在林一浅半边脸上，她的小脸像是一朵含苞待放的花朵，正在慢慢的绽放。男人修长的食指翘起来，然后落在林一浅的嘴边，轻轻地摩挲着。这触感像是一根青丝在林一浅的心上绕，一道又一道，心就这么被缠住了，缠得死死的。忽然顾念深停下来，脸色也在同一时间变得冷酷。你记得自己是谁的老婆吗？记得，顾念深的老婆。你记得最好，即使你再想见宋长林也得忍着。顾念深像是突然清醒一般推开林一浅，双手撑着爬起来，站起身摇摇晃晃地往外面走，每一步都给林一浅感觉要摔倒的惊险。他忍不住上去扶住他。啊，你说的我都记得了，现在咱们能回家了吗？说话间他们到了门口，
林一浅腾出一只手打开门，熟悉的男人身影毫无防备地闯入他的视线。他愣了愣，顾念深余光瞥到林一浅的反应，从后面抬起手搂住林一浅的腰，另外一只手指着站在他们面前隔着一米远的宋长林，对林一浅郑重介绍：这是我舅舅。林一浅没理会顾念深的话，抿着嘴角对宋长林点了一下头：我带他先回家了。啊。宋长林应了一声，等林一浅走过去，他紧张地跟着转身：小姨。林一浅脚步停顿，身后紧接着又传来宋长林淡淡的叮嘱：开车慢点。好。林一浅背对着宋长林，然后扶着顾念深离开了。开快点儿！一路上顾念深都在催促林一浅开快点，像小孩子赌气一样。林一浅没理会他，按照正常速度开。到家之后，车子往院子里一停，他便下车自顾自地往屋子里走，不管顾念深，反正到家了总有人来管他的。顾念深坐在车子里，看着林一浅那急促的脚步，好像不愿意跟他多待一分一秒。他气得手握拳头，狠狠捶前面座位的靠背，胸口像是堵了一块大石头。他手抓着衣领使劲地扯了一下，几颗纽扣直接被扯掉了。然后他往后一仰，双眼空洞地对着车顶，眼里满是红血丝。林毅请回房间，拿着衣服准备再去冲个澡，手机忽然来了微信提示，他低头看了眼，是宋长林发来的：你到家了吧？嗯。林一浅只回了一个字，他便准备放下手机去洗澡。这时候房门开了，男人醉了的身影摇摇晃晃地进了房间，往他这边来，头发凌乱，白色衬衣上沾了红色酒渍，几粒纽扣也不见了，露出一边的锁骨，慵懒的像是刚从睡梦中醒来还没有清醒的妖孽。他一步一步走近，林一浅看着他那样没控制住自己的脚，抬起来想迎上去。林一浅，你记住，宋家还有我外婆和我妈在，不要对宋长林再抱什么期望了。在两人还有差不多一米距离的时候，顾念深忽然停下脚步，一脸讽刺地看着林一浅，冷酷的声音硬生生地逼停林一浅的脚步。他拿起手里的衣服抱在胸前，用力地朝心口摁了一下，快速地收拾情绪，语气平淡地应了一声：嗯。脚又默默地往后退了一步，他的波澜不惊在顾念深看来是满不在乎。他怒了：滚。吼完他就后悔了，张嘴愣住，林一浅却还是很淡定：好。点了下头，他弯腰拿起手机，不急不慢地朝门外走。林一浅对他最起码的喜怒哀乐都没有吗？顾念深双手紧了紧拳头又松开，然后脚步踉踉跄跄地走到沙发边，行尸走肉一样倒下去。这一倒就是到第二天的生物钟时间。昨天晚上是真的喝多了，睁开眼头痛欲裂，冲了个澡才稍稍舒服一点，换了身干净的衣服出了房间，路过林一浅睡的客房，他脚步停顿，房门正好在这时候打开了，他心虚地将目光移开，脚也在同一时间抬起来，可从房间里出来的并不是林一浅，而是周姨。啊，念深，你起床了。看到周姨，顾念深脚步又停下，目光往房间里看。周姨知道他在看什么。哎呀，小姨一早就起床了，现在呀，已经出去了。他老人家说着，脸上忽然又露出心疼。哎呀，昨晚李少爷打电话来说，你在酒吧喝多了，让吴管家去接，吴管家扭到脚了，
小姨大半夜从床上爬起来去接你，都没睡几个小时。闻言，顾念深一怔：“你说什么？”他瞪着双眼，似是紧张，又似是激动的样子，把周姨给吓到了。哎，我说错了什么了吗？顾念深不确定地问：“林逸浅昨晚去接我的？”“是的呀。”周姨看着顾念深，有些疑惑：“少爷昨晚是夫人带回来的呀，少爷不记得了吗？”难道喝多了，对昨晚的记忆一点点都没有了吗？我知道了。周姨的话让顾念深疯了，他飞快地往楼下跑，跑到门口，看着外面空旷的广场，脚步又停下来，因为他发现他心里那股冲动还有冲劲儿是没有方向的。他见到林逸浅，该说什么，该做什么，脚步慢慢的又退回去。第35集，下次说话长点脑子。少爷，您是不是有什么事啊？这已经是顾念深今天往家里打的第5个电话了，前4个都是打完随便问了几个无关紧要的问题就挂了。这个电话周姨实在是忍不住才问他的。没什么事。顾念深直起了腰，提高了嗓门问道：晚饭做好了吗？啊，还没开始做呢。您今晚会早点回来吃饭吗？以为他会早点回去呢。周姨在电话那边很开心，顾念深没有回他，抿了抿唇，终于是把想问的话问出来了。林逸浅还没回来吗？不悦的语气。哦，还没呢。听到周姨说林逸浅还没回，顾念深垂眸看了眼手表，都快5点了，都快10个小时了。知道了。他心不在焉地回了周姨一声，然后挂了电话放下。想到什么，他咬牙，眼里闪过一抹恨意，又重新拿起手机点开李楠木的微信。那个俱乐部我决定交给齐五月。消息发出去，手机立马响了，来电显示李楠木。他挂了，李楠木又继续打过来，他烦得不行，接听放到耳边。李楠木，你最好这段时间都别联系我。李少爷表示很懵逼。为什么？死总得给他一个死的原因吧。顾念深大声的道：下次说话长点脑子，多跟齐五月练练眼力劲儿。说完挂电话，将手机扔到一旁，无论怎么想他都没有理会。面前一堆的工作，可他却怎么都静心不下来。他收回放在键盘上的手，抓了抓脑袋，干脆合上电脑起身。几乎是大脑里的潜意识带着他来到这个地方。顾念深坐在车上，看着门头上在脑海里已经滚瓜烂熟的门牌号，还是缺少勇气开门下车去摁响那个门铃。那好像是念深的车。忽然车子后方传来一个熟悉的声音，他心虚的忙将目光收回来，通过倒车镜看到林天万和江月香已经走近。真的是你啊，念深，你怎么来了？林天万看到顾念深，又惊讶又惊喜。顾念深双手搭在方向盘上，勾唇冷笑着看向林天万。难道林总不希望我来？他这副模样，林天万有些畏惧，忙陪着笑脸摇头道：我当然不是这个意思了。解释完他又愣了愣，才反应过来，手指着他们家门口对顾念深道：快下车到屋里坐一下吧。顾念深没有拒绝，推开车门下车，跟着林天万的脚步，他的心里少了刚才那份忐忑，有了底气。这个小区建了有15、16年了，但房子看上去还是精致豪华，院子里种了很多花花草草，清新得很。顾念深边走边走马观花似的看着，
目光扫到蔷薇花架下的秋千，他嘴角不禁地往上抿了抿，眼里多了几分柔和和暖意。啊，聂深，快坐。进了屋，林天万热情地招呼顾念深陪着他在沙发上坐下。顾念深目光绕着屋子扫了一圈，脸上露出一抹不易察觉的失望。林逸浅没有回来，正想着，林天万在他耳边道：哎，小逸怎么没跟你一起回来啊？顾念深忙不迭地收起思绪，冷冷地道：我是来跟你聊林氏现在的情况。林天万有些尴尬，不知道怎么接话。顾念深接着道：林氏 70% 的股份转到林逸浅名下，如果你要同意，明天我让律师拟好合同送给你，你签完，接下来的事情就交给我来办。闻言，林天万诧异又十分的疑惑：你要帮林氏吗？顾念深的声音又冷了几分：我帮林氏跟你一点关系都没有。林天万尴尬地笑笑：我知道你是看在小逸的份上，可是。可是，顾念深疑惑地蹙眉，等着林天万说下去。就在今天早上，小逸已经来签了合同，3亿把林氏全部买走了。顾念深闻言很惊讶：你说什么？正在这时候，江月香倒了两杯茶过来，笑眯眯地招呼着顾念深：念深，来喝茶。顾念深的脸色立马又冷下去，他斜了一眼江月香：麻烦叫我顾总或者顾先生。江月香尴尬的一愣，然后立马红了脸：啊，好好的。顾念深没有理他，也没有伸手去端他泡的茶。念深，你不知道小逸买林氏的事情吗？林天万看着顾念深，眼底隐隐涌动着一股情绪。顾念深说道：他做的一切决定都是我的意思。说着他站起身，脚步朝那贴了奖状的墙走了过去。林天万坐在沙发上看着他的背影，眯着眼睛，眼里闪过一丝疑惑。见顾念深走到奖状墙前停下，仰头再看上面的奖状，他也起身走了过去。这些都是小逸从小学6年级开始得的奖状。这面墙几乎贴满了奖状，有一半是林逸浅的，另外一半是江默的。江默是江月香的儿子。林天万给顾念深指着林逸浅那边，说着，他侧脸看看顾念深，见顾念深盯着林逸浅的某一张奖状，好像出了神，他顺着他的目光看过去。那是林逸浅初三上学期领奖学金的奖状。林天万立马又接着道：这孩子总是能带给我和他妈妈意外。初一下学期期末考试，分数还是年级倒数50名以内。没想到到了初二下学期，他的成绩突飞猛进，一下子进了年级前30。听林天万聊着林逸浅的事情，顾念深的脸上一片柔和。耐心让林天万意外，他一边观察顾念深的脸色，一边往下说：进步这么大，在升初三的时候还哭了，怪自己考得不好。那时候初三就开始分班了，尖子班只有前25名才能进的，他应该是想进尖子班的吧。顾念深听着林天万的讲述，在心里猜测着。林天万还在继续说着：后来成绩就直线往上升，直接到了年级前3名。我和他妈都计划好了，准备让他出国的。没想到他自己考进了1中，还是重点班。顾念深忽然转头，皱眉看着林天万，似是在懊恼着什么。林天万心里没有底，憨笑着问道：是不是我说太多了？顾念深没有回他，淡淡的将目光从他身上移开：我走了。走了几步他才打招呼。林天万跟着他道：中午在这吃饭吧。不用了。顾念深冷酷地回了一句，加快了脚步离开。
林逸浅回到家，对着那份股权转让同意书看了足足有一个小时，上面林天万三个字讽刺又刺眼。敲门声突兀地响起，将林逸浅的思绪打断。他第一反应是把面前的东西收拾起来，塞回了档案袋里，然后对着门外应了一声。他也站起身迎了出去，门打开了，是周姨。小易，念生回来了，下楼吃晚饭吧。我不吃了，我吃了水果。为了保持身材，这些年他的晚餐几乎都是水果为主。周姨听他说不吃，皱眉，用长辈的语气责备道：哎呦，怎么每天晚上都不吃饭？这样下去啊，身体会垮掉的。没事的，习惯了。看得出来他是真的不想吃，周姨也没再勉强。哎，那你要是饿了，随时让厨房给你做啊。叮嘱一声，他老人家便走了。餐厅里只有顾念深一个人，那么大的餐桌显得他特别的孤单，周姨看着有点心疼。啊，小易说他不吃。这小两口的关系什么时候才能好，才能有进展啊？顾念深听说林逸浅不下来吃饭，他开口，语气情不自禁的有些失落。啊。然后他抬起手，拿起筷子，没吃几口，又把筷子放下，用餐巾纸擦了擦嘴，起身准备走。周姨忙拦住他问道：哎呦，今天做的都是你最喜欢吃的菜，你怎么吃这么一点啊？没什么胃口。顾念深快步上楼回房间，林逸浅已经不在房间里。他站在厅中央，无措地转了一圈，脚步又回到门口，拉开门往门框上一靠，看向林逸浅那个房间，叹气。对了，忽然想到什么，他眼睛一亮，赶紧去拿手机，点开搜索引擎，修长的手指快速地输入：不小心误会了自己的老婆怎么办？第36集，如何哄老婆？这是全国人流量最大的感情论坛，帖子一发出去，立马有网友回复他：两个人在一起，最重要的是彼此信任，尤其是女人心灵比较脆弱。看到这条回复，顾念深皱眉怀疑，林逸浅心灵脆弱吗？她比男人还强大的。接着又有另外一个网友回复他：肯定要哄啊，下跪磕头写保证书。看到下跪两个字，顾念深手指打了一个滚字，差点发出去。他没理会，继续看下一条：好好哄哄，用心去买礼物，做点什么让他感动的事情，但下次遇到事情一定要记得信任。女人你伤害一次两次，伤害次数多了，心就冷了。呵，他的心热过吗？对自己热过吗？所以这些人说的方法都不适合他，还号称什么情感专家呢，都是狗屁。顾念深烦躁地准备锁屏，又提示有一条新回复，他不抱希望地刷新，来自网友小胖的回复：兄弟，卫龙辣条了解一下，每次我女票闹别扭，我就给她买好吃的，她喜欢吃的，尤其是女孩子都喜欢吃辣条和麻辣烫，每次只要买回来往那一放，她就跟小狗一样屁颠屁颠地扑上来说老公真好，主动跟我约炮。我擦，辣条和麻辣烫就能哄好女朋友，还能得女人主动约那啥，这也太廉价了吧。不不不，林逸浅不是一般的女人，麻辣烫和辣条那种传说中的垃圾食品她都没有见她沾过的。忽然对面传来开门的声音，顾念深的思绪被打断，他目光看过去，是林逸浅的房间。林逸浅从房间里出来，顾念深看到他，立即将拿着手机的手放下，锁上了手机屏幕。一开门，看到顾念深靠在门框上，林逸浅的脚步也顿了顿，脸上露出一丝疑惑，不过片刻又恢复自然，淡淡的道：
我来拿一下电脑充电器。说着，他重新迈开脚步，走到顾念生房间门口，从他身边走了过去。房间里的书桌，自林一浅用过之后，顾念生就没有再用过。上面他的东西之前是怎么摆放的，现在也还是那么放着。不过林一浅也没什么东西，他伸手拔下充电器，没做停留，转身出去。顾念生还站在房间门口，林一浅从他身边走过去，一股清淡的香味儿，不知是洗发水还是沐浴露，让他心神一荡，目光紧随着林一浅那纤细玲珑的背影，刚洗完的长发如绸缎一样倾泻在他后背，随着他走路的姿势轻幅度的两边晃，无故的给他那背影增添了几分勾人的妖娆，看得顾念生心里更加烦躁。他忙将视线移开，对面传来关门声。他不知道什么时候屏住气息的，感觉憋了好长时间，察觉到才缓缓吐气。其实林一浅也不是对吃的不感兴趣，只是要对他的胃口罢了。顾念生想着，身体里忽然多了一股冲劲儿，脚步毫不犹豫地迈出门往楼下跑，一口气跑到大门口，换上鞋，正好碰到周姨倒垃圾回来。哎呦，念生，这么晚了你还出去啊？嗯。顾念生应了周姨一声，人已经跑得很远。开车慢点儿。林一浅看完白色给他下个月的活动流程和具体安排，已经十点了。他护了个肤，准备关灯睡觉。门口忽然传来沙沙的声音，没有悬念，肯定是顾小小无疑。林一浅嘴角抿了抿，到门口拉开门，果然是顾小小蹲在门口，面前放着上次给他拎三明治和牛奶的筐子，筐子里面满满的全是吃的。第一个映入他眼帘的是名记小龙汤包餐盒，他很惊讶，他已经有好多年没有吃过名记了，以前上学的时候几乎每天都吃，后来初中远了就没去过。他有时候很想吃，但每一次都被懒给战胜了。小小，这是谁让你送来的？林一浅蹲下扒了扒筐子里的东西，除了两盒小笼包还有几袋辣条。什么情况？谁呀？这么幼稚给他买小朋友吃的玩意儿。林一浅拿着一袋辣条哭笑不得。顾小小忽然叫了两声，然后掉头朝楼梯那个方向跑去，好像有目标的而去。林一浅赶紧站起身跟了上去。到了楼梯口，看到沙发上坐着的男人，他很意外，眼里同时也闪过一抹失落。他就说怎么可能是他。林一浅低头看着手里拎的东西，勾唇笑了笑。小小。楼下宋长林看到顾小小喊了一声，小小听到他的声音像是打鸡血一样朝他狂奔，扑到他的腿上，和小孩子见到久违的亲人一样黏着他撒娇，画面很温馨。林一浅嘴角紧紧地抿了抿，楼下还有佣人在，他就没下去跟宋长林打招呼，他觉得还是回头发短信比较好。他想着拎着一筐吃的回了房间，其实一点都不饿，但看到喜欢吃的还是忍不住想吃两口。五年没吃了，这家的味道竟然还是一样，最最重要的是肉馅里没有葱。他从小就不吃葱，所以每次妈妈带他去吃的时候，都会让老板现场包两笼没葱的现蒸，或者提前打电话预定。这么多年，除了妈妈，最了解他的他也就是宋长林了，怎么突然对着小笼包矫情起来了？林一浅思绪出了一会儿神，反应过来，他放下筷子，盖上餐盒，起身朝门外走去。再好吃再喜欢的，他也必须要克制自己，因为如果声音是他的第一优势，
那么身材就是第二。他在房间里有味道，他准备放在门口，然后打电话让佣人上来收的。没想到打开门看到了顾小小站在顾念生的房间门口来回的徘徊着，嘴里还时不时发出汪汪的委屈叫声。这家伙在干嘛呢？林一浅疑惑地皱了皱眉，顾小小也发现了他，摇着尾巴朝他跑过来。到林一浅跟前，他仰头伸长脖子闻他手里拿着的小笼包盒子。对了，这包子里没有葱，小小是可以吃点的。林一浅想着，立马蹲下打开盒子放到地上。小小，给你吃点。这时候顾念生的房门忽然打开，开门动静很大。林一浅抬头看去，顾念生从房间里出来，看到顾小小在吃小笼包，他脸刷得黑如锅底。你竟然给狗吃？他手握拳头，努力克制着没有捶墙。林一浅没有仔细观察他，以为他是在担心小小不能吃包子，他赶紧解释道，这是没加葱的，狗少吃点没事。顾念生知道里面没葱，狗吃了没事，可是看着顾小小一口一个小笼包，顾念生咬着牙心痛的模样，好像顾小小吃的是他的心。还真有狗屁颠屁颠的扑过去吃啊。林一浅没再看顾念生，温柔地看着顾小小问道，好吃吗？顾小小摇摇尾巴，很显然是好吃的，盒子里的吃完了，他还想要林一浅手上的。那渴望的小眼神，林一浅没忍住，干脆打开盒子又丢给他两个。看不下去了，顾念生屏住呼吸，努力地压制着怒气，转身眼不见心不烦。第37集，早点结束这一切。如果不是不得已，林一浅真的不想再踏进这个家半步了，所以就让这一切早点结束吧。林一浅伸手输入了生疏的开锁密码，门自动开了。他走进去，看着熟悉的景，熟悉的物，他还是做不到波澜不惊，手攥着包袋子越攥越紧。院子里停了一辆黑色的奔驰商务车， L 式的牌照，他眸光敏锐地闪了一下，接着嘴角勾起冷酷的弧度。小易，大伯千盼万盼，终于把你给盼回来了。50岁左右的男人从屋里出来，看到林一浅，激动地加快脚步往他跟前迎，身后跟着好几个林一浅熟悉的面孔。林一浅停下脚步，看着已经到他跟前的大伯林天喜，他声音凉凉地道，看来我在大伯面前还挺有分量的。林天喜笑着说道，你是我们林家最出息的掌上明珠，分量肯定是很重的。说着他又转身对身后跟着的一个年轻女孩招手道，小鱼，你还不快过来喊你小易姐。女孩20岁左右，穿着白色宽松 T 恤，下身穿着超短的牛仔短裤，就比内裤强那么一点点，两条白皙的长腿完美地展现出来。这是林天喜的小女儿林雨晴，林一浅的嫡亲堂妹，林家上上下下最得宠的一个孩子，因为最小。他撅着嘴不情不愿地走到林一浅跟前，懒洋洋地喊了林一浅一声，小易姐。喊完之后他低头抠指甲，完全不把林一浅放在眼里。可林一浅更不买他的账，直接连正眼都没给他，对他毫无诚意的一声招呼也是完全不予理会。他目光直接看向林天万，我看今天你也没什么诚意和心思跟我谈事情了，你先照顾客人吧。说着他转身准备走了，林雨晴忽然一个箭步冲到他面前把他拦住了，仰起头气鼓鼓地质问他，哎，我说林雨晴，你对长辈是什么态度？
林逸浅脸色一沉，气温仿佛都跟着下降了。林天喜赶紧过去把林逸群拉开了。小鱼，这里没你什么事儿，你进屋玩手机去。他一边说一边把林雨晴往旁边拖。林雨晴本来想走的，可又看林逸浅那清冷孤傲的模样，他不服气，甩开林天喜的手，又回到林逸浅面前，手指着他讽刺道：哼，转什么转，真当自己嫁给顾念深了就母鸡变凤凰了，就你这样跟别的男人跑过的，根本配不上顾念深。他一开口嘴巴跟放炮一样，林天喜的手捂都捂不住。林天喜没办法，举起手，但也只是做做样子而已，最终只是给了几个警告的眼神。然后他转头一脸歉意地看着林逸浅，想说什么话音被林逸浅给打断了。第一，你可以把自己当鸡，但不要把别人都想得跟你一样。他看着林雨晴目光犀利，这话林天喜听着脸色一变，林天万也觉得过分了，开口轻声地责备林逸浅：小逸，你怎么跟你妹妹说话呢？林逸浅没有理他，继续看着林雨晴道：第二，我配不配得上顾念深，我都是顾念深的老婆，你酸也没用。语气带着几分得意，让林雨晴更加的羡慕嫉妒，不顾一切的就想要打击他。顾年是根本就不喜欢你，他喜欢的是……林雨晴话没说完，被林天喜捂住嘴巴，厉声训斥：林雨晴，你给我闭嘴，跟你姐没大没小的。他又看着林逸浅，陪着笑脸跟他道歉道：小逸啊，你不要跟你妹妹一般见识，这孩子被我宠坏了。林逸浅扬了扬下巴，语气悠悠地道：大伯这话就说错了，谁还不是父母从小宠着长大的了。他话音停顿，余光狠厉地扫了眼还在对他骂骂咧咧的林雨晴，接着冷酷地勾着一侧唇角：他可不要觉得天下皆是他爸妈。从小他就不喜欢林雨晴，因为只要他有什么，他就去缠着奶奶要一样的，不给就跟奶奶闹。奶奶临死前，他还缠着奶奶要东西，说奶奶立遗嘱不公平。他这横竖是一点面子都不给。林天喜的脸色难看起来，林天万在一旁着急的使劲对林天喜使眼色。林逸浅不动声色的把他们每个人的表情都看在眼里。林天喜现在很生气，也不再跟林逸浅客套寒暄，冷着脸进入主题：今天大伯带着小雨过来，不是想听你怎么教大伯管女儿的。他看林逸浅是那副高姿态，完全不把他放在眼里。他手握拳头，咬咬牙，接着道：我是来让你对你爸不要做得那么绝，公司最起码你要给他一半。哈。林逸浅听了林天喜的话，像是听到了天大的笑话，笑着问林天喜：林氏落到现在这个下场，大伯您是出了一分钱还是出了一分力，所以才在这里这么有底气地命令我该怎么做？他挑挑眉，极具讽刺。林天喜老脸青一阵儿红一阵儿的，当着这么多人的面，他面子实在是挂不住，直接跟林逸浅撕破脸：既然你都这样不顾情分了，那大伯就直接说了，公司不能全给你，最少要留 50% 给你弟弟。我没有弟弟。林逸浅厉声打断他的话：那我就卖了奶奶的老宅子，哼，那里风水好，有人看上了。闻言林逸浅脸色一变，看着林天喜那卑鄙的嘴脸，他垂在腿边的手颤抖着，差点没忍住给他一巴掌：这是外祖奶奶给奶奶的嫁妆，将来奶奶也给小逸做嫁妆。后来林雨晴一直闹，为了奶奶能走得安静一点，那个宅子他还是让给了林雨晴。林逸浅感觉
快要控制不住自己情绪了。这时候门外忽然传来熟悉的男人的声音。好巧，那个看上的人正好是我。光是这声音气场就已经很足了。当那个高大的身影出现在门口，出现在林一浅的视线里，依旧是干净的白衬衣，黑色西裤，一只手揣在口袋里，迎着阳光，慵懒中张扬着霸气。他诧异地张了张嘴，眼里毫无察觉地闪过一丝激动。顾念深踏进院子，目光从林一浅脸上一扫而过，快速地将林一浅的反应收进眼底。就他那一个反应，顾念深心中竟然闪过了赴天下也值得的玛丽苏的念头。林家上上下下都没料到顾念深会来。林天万看到顾念深，心虚地笑着上前跟他打招呼。念深。顾念深脚步走到林一浅身边停了下来，跟他肩并着肩，高大的身影往旁边一站。林一浅原本坚强的心里横生出一股强烈的安全感，他低头弯了弯唇。林天万刚跟顾念深打完招呼，顾念深还没给他反应，林雨晴就凑上来。顾念深，你还记得我吗？他走到顾念深面前，脸上露出腼腆的笑，一双眼睛激动又期待地看着顾念深。林家的女儿个个都好看，尤其是她和林一浅，所以她有自信顾念深是记得她的。不认识。顾念深嘴里淡淡吐出三个字，目光只是在林雨晴的脸上掠过，没做分毫停留。林雨晴脸上的笑容渐失，毫不掩饰失落。一旁的林天喜和林天万都替他尴尬。林天喜干咳两声，想把林雨晴喊走，可林雨晴忽然伸手抓着顾念深的胳膊，激动地说道：啊，小学的时候我是你学妹呀，后来我们家搬走了。他话音未落，就被顾念深嫌弃地甩开了手，脚很刻意地往后退了一步。林雨晴脸上的表情又僵了僵，但他还是不死心。你那时候还给我送过巧克力吃的呀。怎么会不记得他呢？他不相信。顾念深的眼里闪过一抹不易察觉的心虚，他下意识地用余光睨了眼林一浅。林一浅听到林雨晴说顾念深给他送过巧克力，很惊讶，正好也转头看他，目光对上。顾念深忙不迭地收起那试探的眼神，嘴角勾起一抹嘲讽的笑。林一浅，这是你什么人？臆想症这么严重，为什么不去看？第38集，欺负我顾家一个人，不合适吧？顾念深问完之后，目光又嫌弃地从林雨晴脸上扫了一眼。林一浅有点疑惑，按理来说，顾念深是的确不可能给林雨晴送巧克力的，但林雨晴那语气又不像是在说谎，难道他记错人了？其实不是顾念深送的。看女儿那么缠着顾念深，可人家根本连认都不想认识他，林天喜觉得特别丢人。他脸色很难看的走到林雨晴身边，拉着他训斥道：小雨，别再闹了，这是你姐夫。林天万也赶紧出面化解尴尬，对顾念深介绍林天喜和林雨晴。啊，念深，这是小易的大伯，这是小易的堂妹小雨。闻言，顾念深扬起下巴，嘴角又勾起一抹带着讽刺味道的冷笑。原来都是一家人，我还以为是你们家债主上门来要债了呢。说着他低头换了宠溺的笑看着林一浅。我还准备问你到底欠了这个人多少钱呢，他一副要吃人的样子。说后面一句话的时候，他眼里闪过一道寒光。林一浅察觉到有一丝惊，有一丝暖。这一刻他真的不想去理会脑海里的那些杂念，强迫自己只有一个念头，顾念深是站在他身边的。
气氛明显冷了。林天万忙不迭地跟顾念深解释道：哎，没有，大伯其实很疼小易的，刚才只是在跟小易说笑呢。顾念深闻言脸一沉，你们可以想象我有很多钱，可千万别把我想象成是瞎子。他目光一扫所有人，目光所到之处，那一处都如同冷空气来袭，让人不受控制地缩了缩脖子。忽然他又抬起手揽着林一浅的肩膀，冷酷的眼神看着林天喜和林天万。这一院子的人欺负我们顾家一个不合适吧？说着他手腕轻轻一勾，林一浅顺势往他怀里偏了偏，他的脸接触到顾念生的衬衣，他身上丝丝清香，犹如红毛，在林一浅的心间撩拨着。再坚强，再怎么伪装冷酷冷血，到顾念生的面前，他都会瞬间的崩塌。顾念生的话把林天万吓得脸色都白了，他惶恐地摆摆手：念生，你误会了，我们真的只是在跟小易聊天，聊家常啊。换作以前，他肯定不会对顾念生这个态度的，可现在唯一能救活林家的就只有顾家，所以再怎么憋屈也都要忍着。林天喜看林天万那副怂样，气得鼻孔冒烟，但他内心里也和林天万一样清楚，顾家这个大腿他们是必须要抱的。他们找林一浅要股份，也就是看在有了顾家，林氏会死灰复燃，要不然他们要那点股份一点点意义都没有，还负债累累，所以他只能捏着鼻子把一口气憋回去。气氛沉默了一会儿，顾念深的声音又悠悠地响起：刚才大伯说到林家的老宅子是不是西郊那边的？提到那个宅子，林一浅想起来刚才顾念深说他就是那个想买的人，他说的是真的还是假的？林一浅仰头探究的眼神看着顾念深，他希望是真的，到了他手里以后还有回到自己手里的可能，要是继续留在林家，他们穷凶恶极，什么事都能做出来。林天喜很不情愿地点头回顾念深：是的。他是想用那个老宅子来威胁林一浅的，如果买主是顾念深，那么他就没有威胁的筹码。顾念深弯唇不急不慢道：那我就没说错了，要买那房子的人就是我，既然是一家人，那大伯就赶紧签字吧，价格上我想大伯也会给我打个八折什么的。林一浅转头皱眉无语地看着身边的男人，此时此刻他那张俊脸上仿佛写满了我不要脸我怕谁，是真不要脸，不过这脸不要的让林一浅感觉很爽。林天喜老脸憋得通红，快要受不了这委屈了。林雨晴忽然又一脸讨好的笑凑到顾念生的身边：姐夫，你喜欢我那个宅子啊？那是我奶奶送给我做嫁妆的。还有更不要脸的，那明明是奶奶说要给她的嫁妆，是林雨晴硬要抢过去的。对于不要脸的人，就让更不要脸的人去对付吧。林一浅无力吐槽，暗暗翻了个白眼。可是顾念深再对林雨晴开口，语气里竟然多了一丝很满意的愉悦：那我还是不要打折了，另外我再多出点钱，多给你补点嫁妆。不要打折了还另外给补点嫁妆？林一浅扬起脸不解地看着顾念深，他脸上的笑容如他的语气一般满意愉悦。林雨晴一听到顾念深因为他不要打折了还要多给一点钱，心花怒放。谢谢姐夫，姐夫你对我真好。他就说他不可能不记得自己的。对顾念深道完谢，他目光快速地扫一眼林一浅，得意得不得了。林一浅还在等着顾念深对林雨晴突然变脸，给他的得意狠狠一击，没想到顾念深嘴角那一抹满意的笑又扩大范围了，还对林雨晴轻轻点头。
不客气。哼，男人。他又看林雨晴，刚才还不想承认他这个堂姐，现在对着他老公一口一个姐夫。哼，女人。顾念深回完林雨晴，霸道的不给任何人发表言论的机会，直接看着林天喜和林天万两人道，那就这么说定了，不管那房子成交价是多少，我都会在成交价上多加上100块钱给堂妹补嫁妆。他说的一本正经，林一浅强忍着才没有笑出来，这家伙是认真的吗？林雨晴脸上那沾沾自喜的笑容又逐渐消失，他仰起头怔怔地看着顾念深。姐夫，你开玩笑的吧？加100块钱，这不是在羞辱人吗？林天喜实在控制不住了，不敢对顾念深怎么样，他对着林雨晴怒喝道，林雨晴，你给老子过来。命令一声，他手抓着林雨晴的胳膊把他拖到旁边，转身的时候他对林天万使了个眼色，林天万明白他的意思，斟酌了一下，然后看着顾念深问道，念深，你怎么想起来买我们家老宅子了？顾念深笑着道，刚才大伯也说了，风水好，我是个生意人，最看重风水了。这样啊，那宅子毕竟是小姨奶奶留下的，小姨还有个姑姑和二伯，我们要商量一下才能确定卖不卖。说完之后，他目光不敢直视顾念深，大腿要抱，可作为唯一能拿出来跟林一浅的老宅子也要保，太为难了。顾念深并没有如林天万担心的那样直接翻脸，很好说话的点头同意了。那你就去商量吗？不过我猜林总你出面，他们两个肯定会同意的。林一浅还诧异，他怎么这么好说话呢？仰起头，看到他嘴角上扬，对林天万眨眨眼睛，腹黑的模样，让他看着都想咬他。他是势在必得了。林天万看着顾念深那样，脸上的笑容看起来比哭还要难看，憋屈的点点头。也是这个道理。顾念深满意的弯唇，他目光又扫了眼所有人。如果各位亲戚没什么事的话，我就先回去了。说着他微微垂眸看着林一浅，皱眉责备道，现在你们家这么穷，你还是不要总往这里跑，给你们家省点粮食。他一边说一边搂着林一浅转身往门外走。林一浅真是无语，拿他的5米大刀来，他要砍死这个戏精。到了车子旁，顾念深的手才从林一浅的肩膀上拿开了。林一浅的心里顿时一空，一抹失落从眼底一闪而过，情绪很快地被他压在心底最深处。他仰起头，微笑着问顾念深，你怎么来了？顾念深的脸上也恢复一贯以来对他的冷漠。我怎么来的不重要，重要的是你要记住你顾太太的身份，我们顾家是要脸的。林一浅给他的反应还是一如既往的没有波澜，轻点了一下头，我记住了。第39集，他是疯了才会来找他。顾念深看着他淡定的样子，有点能理解顾念家为什么每次都能被他逼疯了。他这样好像一点情绪都赖给自己的样子，真的让他很抓狂。哪怕林一浅跟他说，你顾家要脸跟我有什么关系，哪怕他说我就不想给你顾家脸等等等等，也好过什么反应都没有，那样他就有理由继续跟林一浅说话，继续跟他闹别扭。可林一浅总是一开口就把天给聊死了，架给吵停了，他是疯了才会来找他。记住了就好。顾念深气鼓鼓地回了林一浅一句，然后转身绕到林一浅车副驾驶座，开门上车。坐在车上，他对林一浅道，齐少东送我来的，他去办事了。
你送我回公司。命令的语气，林逸浅点头。好，林逸浅就站在驾驶座车门位置，伸手便拉开车门。上车之后，他想了想，还是决定跟顾念深道声谢。总之，还是要谢谢你。道了谢，他话音停顿一下，继续道：那个宅子对我来说很重要。如果可以，我是说如果，将来我有钱了，希望你能再卖给我。说完，不看顾念深的反应，立马又补充一句：不可以就算了，当我没说过。是的，这么多年，他林逸浅唯一怕的事情，应该就是被他顾念深拒绝了。怕他拒绝他任何事情。紧接着，林逸浅发动车子，车子开动。顾念深始终没有回他，他竟然还庆幸，没有回答总比拒绝好。去美阁的路和回顾家是两个方向，车子开出小区，往右手边拐，是通往一小的方向。这个点儿学生都在上课，学校门口很安静，旁边的各种商铺都在为中午放学做准备，忙碌着。过了一小，有一个红绿灯，正好红灯，林逸浅停下车子，目光朝路边扫了一眼，铭记。路口最后一个商铺，铭记两个字毫无预料地闯入他的视线。他早上只喝了一杯牛奶，这时候看到喜欢吃的东西，说饿就饿。昨晚送厂里买的那两盒，因为是晚上，他又不敢多吃，很可惜。但白天他可以多吃点，想着他直接打方向盘右转，车子缓缓靠边停。顾念深不解地看着他道：你要干什么？林逸浅手指着铭记小笼包铺说道：马上到饭点了，咱们去吃铭记小笼包吧，顺便带回去几个给小小吃，他还挺喜欢的。林逸浅解开安全带，立马要下车。顾念深一听要去铭记，脸上不着痕迹地闪过一抹心虚，他摇头，一脸嫌弃道：我怎么会吃路边的垃圾食品？说着，他目光朝铭记那个方向看了看，一眼看到在门口忙碌的老板，他迅速地将目光收回。林逸浅懒得理会他的公子病，已经开车门准备下车了。是他开口的太唐突了，顾念深怎么可能会跟他去这种路边店吃小吃呢？林逸浅，我带你去吃别的好吃的，公司附近开了一家小笼包店，他们都说很好吃。顾念深的声音忽然在他身后响起，林逸浅很诧异，听错了吧？他说要带自己去他公司附近吃别的好吃的。林逸浅动作不住停住，皱眉疑惑地转头，看到的还是顾念深那副傲娇的模样。他眸底那突然被激起的波澜渐渐平息，勾唇皮笑肉不笑地说道：可我只想吃他们家的，你要么等我，要么自己打车去公司。说完他不再看他，很果断地下车，随手关上车门，头也不回地往铭记小笼包铺走。林逸浅，顾念深打开窗户，咬牙切齿地看着林逸浅那傲娇的小步伐，这蠢女人竟然为了吃跟他对着干，嘴巴怎么那么馋？林逸浅到铭记门口，微笑着跟在捏包子皮的老板打招呼：老板不忙啊？淡淡的语气却又不显生疏。老板听到有人跟他打招呼，抬起头看到林逸浅，他脸上露出惊讶，看出来肯定是认识的，但一时间想不起来名字。哟，这两笼包子不加葱。老板立马想起他：小易。他激动地放下手里的面团，在围裙上擦了擦，脚步绕到林逸浅面前：我以为你不记得我了呢。听老板喊出他的名字，林逸浅心里竟然冒出一丝暖意。是因为他太孤单，人缘太不好了吗？所以有一个人记得他，认识他，他都很有欣慰感，真是有些讽刺啊。老板热情地说道：哎呦，怎么会不记得呀？只是你好长时间没来过了。嗯，
有好多年了。如果没记错的话，小学毕业以后就没再来过了，快有十多年了吧，真的蛮久的。这也证明他以前真的吃过太多他们家小笼包了，所以老板对他的印象才会这么深刻。你快到里面去坐，我这就给你包。好，林逸前走进了包子铺里，这里重新装修过了，地方好像也扩大了，现在还没有到真正饭点，一个客人都没有。他走到靠门最近的一个位置准备坐下，老板忽然回头问他，我们家的小笼包昨晚你吃了，味道没变吧？啊，昨晚？林逸前很疑惑，老板怎么知道他昨晚吃了他们家的小笼包了？难道宋长林来买的时候跟他说了是买给他的？不应该啊，宋长林不是那样的性格，他从来都不喜欢张扬，而且以他们现在的身份他会更加注意的。昨晚呢，你那个很有钱的老公。老板话音停顿，想了一下继续道，就是以前一小那个小学霸来买了两笼不要葱的，不是给你买的吗？林逸浅正诧异，昨晚的包子竟然是顾念深买的。这时门口忽然传来顾念深那带着几分傲慢的声音，老板，我家狗很喜欢吃，今天多来两笼，狗不能吃葱，不要忘记了。这下老板可尴尬了，他目光再看林逸浅，憨笑，想了想，又点头笑了两声。姑娘，我真的不是有意骂你是狗的，谁知道你跟狗一样不吃葱，正好又是你老公买的。林逸浅对老板笑了笑，然后看向顾念深，不敢相信，昨晚的包子是他买的。不等林逸浅问什么，顾念深先皱着眉头开口了，顾念家说狗不能吃葱，让我给小小买包子的时候不能放葱，买回去顾小小还没吃，他是被你先吃了。他声音很大，显得底气很足，他一边说一边往林逸浅跟前走，闲适的步伐很自然。原来那包子原本就是买给小小吃的。不对呀，那小小为什么要送给他了？林逸浅发现重大疑点似的看着顾念深问道，小小自己把小笼包放进筐子里的吗？顾念深的眉头皱得更紧了，周姨说你没吃饭，那语气好像说我对你还没有对狗好。林逸浅闻言在心里冷笑，说的好像顾念深对他比对狗好似的，他都知道特地来给小小买包子，还买名记的，可是并没有想到自己还是托了周姨的福才有幸吃到他亲手买的小笼包。辣条是你买的吗？林逸浅忽然又想到那些辣条，小小肯定是不能吃的，他眼里多了一丝期待。该死，他把辣条给忘了。顾念深在心里懊恼极了，又皱眉继续道，念家要回来了，给念家买的，我都放在那儿了，都是周姨放的。回家他要看看是哪个王八羔子让他了解什么卫龙辣条的，泡没约成，一片心意都被狗给吃了。林逸浅眸色忽暗，哦，他应了一声，又垂下眼帘，真的是想太多了。他勾唇笑了笑，然后又抬起头，看到顾念深站在他对面，高大的身影，存在感很强。他们家有牛肉面，你要是不嫌弃，就吃一碗吧。也就顺便说了这么一句，没想到他竟然应了一声，虽然听上去仍然很傲娇，但终归不是拒绝了。林逸浅有些诧异，这时候老板也在不确定地问，要加一碗牛肉面吗？嗯，是吧。林逸浅也不确定顾念深那一声傲是吃还是不吃，他看着顾念深等他肯定的答复。嗯。男人轻轻应了一声，然后拉开他对面的凳子坐了下来，一双好看的手抽了几张纸巾，很有耐心地擦着桌子，眉心还隐约见到川字，极不情愿的样子。林逸浅看着他竟然觉得可爱。
第四十集，你知道我酒精过敏？一定是被虐疯了吧？所以，即使是能跟他在这样简陋的包子铺单独坐下来，吃顿很简单的午餐，都是甜蜜的。这是他们的第一次啊，第一次单独在外面吃饭。李一浅心情忽然大好，双手托腮，眼珠子在眼睛两边转，几根手指还轻轻地在脸上弹着。忽然他看到收银台那边放着一个大锅，锅里面在煮着的好像是红豆，都快成豆沙了。他问老板，老板，这是什么？老板顺着林一浅手指的方向看了一眼，笑着道，吃豆糊，我老婆刚学的技术，味道很好，我送一碗给你尝尝吧。说着他便热情地招呼他老婆，小美，给小易盛一碗吃豆糊。老板娘立马出来给林一浅盛了一碗吃豆糊，热腾腾的，香味扑鼻，不过香味里面夹杂着一股熟悉的怪味，不知道是什么味道，但也不影响他的食欲。他立马拿勺子挖了一勺放到嘴边准备吃的，想起来顾念深，他抬起头看着他问道，你要不要尝尝？顾念深嫌弃地睨了眼林一浅勺子里那黑红黑红的东西，很显然是不感兴趣的。林一浅耸耸肩不再理他，自顾自地吃起来。煮得很熟很熟的红豆入口即化，他咂了咂嘴，美滋滋的。嗯，味道不错。没过一会儿，一碗吃豆糊就快要见底了，他又挖了一勺准备吃，顾念深忽然伸手把他的勺子和碗一起夺走。不等他反应，男人紧张的声音便从对面传来，这里面是不是放酒了？林一浅闻言，目光下意识地看向自己两只胳膊，一颗颗红疙瘩，虽然还不那么明显，但很明显是过敏了。可是他抬起头惊讶不解地看着顾念深，顾念深脸上忽然间像是结了一层冰霜，看着老板。他已经站了起来，老板不知道发生什么事了，被顾念深那冷酷的模样给吓到了。里面释放了些酒酿，又叫赤豆酒酿。顾念深勃然大怒，那你为什么不说明，不把酒酿两个字说出来？他重重地把碗往桌上一放，声音巨响，林一浅都被吓到了，别说店老板和老板娘了。顾念深，林一浅张着嘴连名带姓的一声，有惊讶，有不解，有激动，他感觉心脏都快要跳出来了。顾念深被他这一声喊得像是突然从梦中醒来，这才意识到自己刚才激烈的反应不合常理。他瞪眼愣愣地转头对上女孩，眸光闪闪，张了张嘴，你知道我酒精过敏？林一浅几乎和他同一时间出生，他扶在桌上的手不着痕迹地移到自己的心口，想要摁住。顾念深吞吞吐吐的，就是你吃了宋长林那个什么酒精糖的时候就是这样。小时候林一浅的确吃过宋长林给他的酒精糖，过敏了。那是在一次放学的时候，宋长林不知道从哪里弄来的酒精糖，就是那种巧克力里面灌了酒和糖，他一口气吃了好多，吓得宋长林赶紧送他去医院了。可他是怎么知道的？林一浅皱眉疑惑地看着顾念深，是长林告诉你的吗？顾念深刚才的反应是在紧张他吗？一遍遍地告诉自己不要奢望，不能奢望，可还是一次又一次的满怀期许，哪怕他只是无意间的一眼，都能在林一浅的心里激起千层浪。应该是吧，那么长时间我哪能记得。顾念深不耐烦地回了林一浅一句，然后坐下看着林一浅的胳膊转移了话题，你这个要不要去医院看看？他的手颤了颤，差点没忍住伸过去。林一浅收回思绪，紧抿着嘴角摇摇头，
没事，这酒精含量很轻的，就一点点反应而已。不要再想了，不要再想了。深吸一口气，林一前打住思绪和紊乱的心跳，目光看向老板娘，问道：“啊，有冰块吗？”“冰水可以吗？”“啊，也可以。”老板娘忙不迭地去拿了两瓶冰水来给林一浅。林一浅拿到水，首先想到的是脸，冰凉的瓶身贴到脸皮的一瞬间，真的是透心凉。他皱了皱眉，拿开一瞬间又贴了上去。顾念生看着，特别想把那水拿着丢掉。这时候，老板把小笼包端上来。小笼包来喽！看到小笼包，林一浅立马放下了敷脸的冰水，拿起筷子夹了一个到碗里。好香啊！一副要流口水的样子，顾念生嫌弃地皱皱眉，脸都过敏了，还有心思吃，吃货。看着林一浅只顾着吃，不管自己越来越红的脸，用嘲讽的语气道：“你这脸出去真丢人。”林一浅拉下脸，没好气地回他：“那你先走好了。”既然那么嫌弃的话，顾念生二话没说，起身大步流星地朝门外走。林一浅看着他离开的背影，勾唇，再低头看着手里夹着的那个小笼包，突然一点食欲都没有了，但他还是送到嘴边，张嘴吃掉了，嚼了嚼，咽下去，没有再继续夹。他拿起手机，点开照相机看看脸，脸部皮肤比胳膊还要敏感，已经红得有一点点浮肿了。这个样子，他更嫌弃，也是情理之中的吧。吃了。林一浅盯着镜子里自己的脸出了神，顾念生什么时候回来的，他毫无察觉。听到他命令的两个字，他先抬起头，对上顾念生居高临下的目光，惊讶中藏着一丝惊喜，然后他才看向顾念生扔到他面前的那盒药，是他每次不小心过敏都吃的那种。他又惊讶：“你去买药了？这是顾念生吗？”顾念生从鼻子里发出一声冷嗤：“不然让你继续丢人？”他挑一挑眉：“明天的头条又是我顾念生的老婆脸肿成猪头。”说完，他傲娇地将目光从林一浅身上移开，转头问老板：“我的面呢？”“我以为您不来了。”老板不好意思地笑了笑：“我这就给您煮。”顾念生不满了：“我什么时候说过我不来了？”“我现在给您煮，很快就好。”顾念生没再说什么，生气地用脚挪了一下板凳，弯腰坐下，目光扫了眼桌上的两笼小笼包，被林一浅敏锐地察觉到，他咽下嘴里刚吃药喝的水，然后看着顾念生问道：“要不要尝尝小笼包？”他拿起筷子夹了一个，送到顾念生面前的盘子上方，停顿下来，看他的脸色。万一他嫌弃的拒绝，他好快速地收回来。顾念生垂眸，看着林一浅筷子上夹的小笼包，晶莹剔透，可他的注意力竟然在筷子上沾着的醋上面，林一浅刚才吃了一个包子时沾上的。“你尝尝吧，不喜欢吐出来就好了。”顾念生迟迟没有反应，林一浅干脆直接把包子放进他的盘子里。不过他还是有点惊讶，顾念生竟然没有第一时间拒绝，难道是真的饿了吗？林一浅忍不住催老板：“老板，面条在煮了吗？”“马上就来了。”林一浅收回目光，看到顾念生夹起了小笼包准备吃了，他说道：“你得沾点醋。”说着他拿起白瓷醋壶，想到什么又放下了。“哦，你不喜欢吃醋？”顾念生动作停顿，看着林一浅好奇地问：“你知道我不喜欢？”林一浅目光心虚的闪躲，撇撇嘴道：“周姨告诉我的。”对于林一浅来说，怕的不是了解，而是太了解了，因为没有资格，没有立场去了解。顾念生哦了一声，语气听不出一点情绪，
然后赌气似的拿起醋瓶子说道：他老人家瞎说的，我喜欢吃醋。